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咱来关心今日农业气象。啊，咱今日天气的重点上主要就是讲，咱台湾赶快是受到华南云雨带的影响，所以全台湾各地都还是有雨，甚至有局部地区雨势会比较大一点。除此之外哦，目前我们台湾也受到强冷空气的影响，所以温度会明显的转冷哦。预估最冷的时候在礼拜四跟礼拜五的这个清晨哦。那么最低温是有机会下降到只有12-13度，所以大家要特别来留意。另外，海面的风浪是比较强的，因为东北风增强，所以我们渔民朋友们也要特别注意哦。我们海上而且风浪会较强。另外，在3月6号的时阵，就是咱的24节气内底的惊蛰哦。啊，这惊蛰的意思，上主要就是讲春天到了，因为春雷初响，到了惊蛰这一天，通常会发生第一声的这个春雷。那么这个春雷的话呢，会把正在冬眠的动物啊，或是一些昆虫啊，给叫醒哦，所以我们叫做这个惊蛰哦。这个蛰就是代表这个虫哦，或是动物的这个意思。所以在过了惊蛰之后，通常我们台湾附近哦，这个有云系发展起来的话，它的对流发展也会相对比较旺盛一点，所以下的雨哦也会相对的比较大一点哦。啊，所以就代表说春天来了的一个节气。那么在今天的农林渔牧小叮咛，要跟大家介绍。就是我们近期天气变化要特别注意的是，我们马铃薯跟番茄的这个晚疫病呢，通常在比较多雨或是温度变化比较大的时候，会比较容易有像这样子的病虫害，所以要特别的注意。另外就是我们这个黎氏新病的这个感染源已经有零星出现了，可以在这个雨后呢来做这样子的防治。那么在这边也提供给大家来参考。那么在外几天天气的话，我们台湾附近是持续受到中国华南云系的影响，可以看到在我们台湾附近的话，水汽量是比较偏多的，所以在未来几天的话，这天气可以说都是概不稳定，都是比较落后的，所以大家呢都要特别注意。尤其我们刚刚有提醒过，过了惊蛰之后，对流发展呢是比较旺盛一点，所以呢这个局部地区雨势可能也会比较明显。那么什么地方是比较容易下雨？目前看起来是全台湾都会有下雨的机会。那么未来四天的话，可以看到礼拜四、礼拜五到礼拜四到礼拜五的话呢，最主要是中部以北呢可能会比较明显一些，可以看到这个颜色在这个红色到桃红色的话呢，就代表说降雨是比较显著的。那么接下来礼拜六到礼拜天还会再有另外一波这个封面云系，等于是对流比较旺盛的一个情况的这样子的云系来影响我们台湾，所以可以看到颜色又变得更深了。中部以北都要特别注意，什么南部的话呢，山区也要特别注意，可能会有局部这个比较大的雨势。到礼拜天，几乎全台湾都会有下雨的机会啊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哦。在未来四天的话，这天气可以说都是无讲盖温点，要特别注意局部比较大的雨势。以上就是咱今日的农业气象，咱明仔再会。